Hello， 各位大家好，我是草莓妞的。今天来讲一下这个50铃改造的一个性能。那说到50铃呢，其实早期就是在7-3打捞的一个蓝皮，而且早期根本就没有对它有多少的讨论度，因为那时候不需要任何的对空。那直到最近开始12张、13张的出现，对空要求越来越严格了。那这位少女也被受到大家的重视，而且她的成长历程，我想大家也看得到。最后到了改造之后呢，变成了一个穿着黑丝过膝袜的武斗派女高中生。这整个的成长历程，我相信应该很多人也开始迫不及待想要舔爆她了吧。好，那这支改造所需要花费的资源大概就是这样。金改造只需要一个，蓝改子其实花费并不多，资金大概花18000就可以了。那整体的改造性能大概变成像这样。首先在耐久部分有稍微提升一些，那防空值更是提升的比较多，那火力跟雷装属性其实提升的幅度并不大，那其他地方根本就是没有提升，反倒是反潜增加了比较多的一个趋势。那在武器效率方面呢，之前的对空模式已经非常的高，160%，现在改完变成175%。原本他自己本来就有一个对空加一的武器数，像变成175%，就等于说他一个人可以打出350%的对空伤害。在原本他自己的防空就很高的情况下，这350%非常的可怕。那我们后面会有一些数据的一个比较。那其他在主炮啊，在鱼雷效率上面根本就没有太大的差异。而且他原本鱼雷就没有预装填，所以他本来在鱼雷输出方面就不是一个好用的角色。好，接着我们看他新增的技能。这个新增的技能呢，我把它拆成两个部分，首先是一个防御模式，另外一个是属于输出模式。在防御模式，就是说他自己在装备重音主炮的情况下受到 12% 的减伤，这个 12% 减伤其实让50铃改的生存力其实已经接近克爹级的生存力。那什么是重音主炮呢？重音主炮就是我们的秋月炮跟我们的贝爷炮，这装备的话它就会有 12% 减伤。好，另外一个输出模式就是装备这两个以外的主炮，像是我们的西雅图炮啊、克爹炮啊、海星炮啊，这些都是非典型的重音炮。那这个好处是它的主炮效率会提高 20%， 鱼雷补正再补 50%，那相对的它的对空效率会下降 50%， 所以拿对空的效率去补它其他主要输出的一个部分。另外在全弹发射这个技能里面会额外再添加4颗特殊的鱼雷弹幕，这是属于我们输出模式的一个部分。好，那防御模式其实还蛮好懂的，那我们来讨论一下这个所谓的输出模式。我们拿刚刚的表来看，其实他在主炮效率加 20% 的情况下就是 125%， 不过他基础火力没有上升很多，其实 125% 的主炮优势这个打起来可能比拉菲还要低。那鱼雷增加 50% 来到 195% 的鱼雷效率看似非常的高，不过他自己的雷装基础也不是特别的高，输出大概就跟女仆舰队的雷巡差不多。不过他可以从传统的对空模式换装备之后摇身一变变成一个普通的雷巡，那如果在进攻一般没有对空要素的关卡，他其实也可以当一般的雷巡来做使用。好，我们了解完技能之后呢，我们接下来看他最主要的还是在他的对空伤害。50铃改造完之后呢，其实他的对空伤害非常恶心。我们知道 3D5 的对空很厉害了，那一样都是装备双雷达的情况下，50铃硬是碾压 3D5 改的双雷达，就算是全队收益的这个技能，它也还是比50铃改用双雷达来的低。基本上50铃改就算不装备双雷达，其实对空效益其实也跟我们的 3D5 双雷达是一样的，那比起我们这些什么西雅图双对空双雷达还要更多，明时装备双雷达也才顶多7000而已。那另外一个部分，我们刚刚有讲到50铃有输出模式，那防空的效率会降低，即使是变成一般的雷巡模式，它的对空伤害依然还是保有5000以上。当然啦，如果你说用输出模式的话，50铃改造的输出模式当然是不及这个西雅图的输出模式，不过它在对空上面的贡献还是非常的厉害的。
这也造就了后面这些高难海域啊12、13章五十铃改造具备了基本的生存破表的对空伤害，他站在13章面前变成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以前我们会讲说需要 3D5 来撑这个13章的一个对空，现在你有额外的选择，就是五十铃改造。我们可以从这个13章打王的自律图来看，他其实在整体打王的生存力表现是非常的好，而且对空的效益也是非常的好，帮助后排减少不必要的伤害。真的，现在五星改造是你打13章最好的一个角色了。好，那最后五星的装备推荐呢，我还是认为他应该要走传统的对空防御模式，也就是用我们的重音主炮13连配个金圆盘，这样子就是很好的一个对空防御角了。设备呢，选这个生存，就算没有装雷达，它基础对空能力也是比 3D5 还要高很多。好了，希望这一次的影片有帮助到你。那我是草莓妞，有问题的话下方留言告诉我。那我们下次见啦，拜拜。